站在最前面当老鹰的是谁？明明啊，对。那乐乐的前面是小文，乐乐的前面是小文，后面是小东。哎，这也对了。小东的前面有几只？小东三只。啊，对，啊，对对对，后面有几只？一只。啊，对。嗯，感觉这有点小。不是。俏俏他六点放学，嗯，我挺浓的，咸不咸不知道，挺香的。嗨，嗨，快乐，快乐！哎呀，把他抱来了。来就来吧，还拎好吃的干啥呀？哎呀，没有办法，本来是给，不是给你买。嗯，你整的。为啥有一股香味儿？鸡腿香呗。鸡腿香呗。你俩快点吃啊！吃完了去玩那个去。玩飞镖。不是飞镖，那是啥？小小。嗯，我们家人玩那个就是，那个蛇的那个鞋啊，那个。游戏跳鞋。嗯嗯，那快吃，吃饱饱的都。吃完咱再去玩去啊。嗯。不是，五个排成一排。咱们吃饱了能玩。吃饱了能玩，对，嗯、吃饱了有劲玩。有劲。嗯。有劲嗯他俩玩的是象棋啊？啊？嗯。动棋吗？那你俩呢？俺俩不是棋。能研究明白不？我们四个。有这个吗？有这个吗？那棋是给你俩玩的还是和他俩玩的？咱们给白好。你是给自己买的吧？说是给你姑娘生日礼物，完了偷摸的，你俩好玩。这个就是沟通的。对头。不对，这个是这儿的，你俩，要不然我赢了吗？你给俺俩整成咱俩玩的啊？咱俩玩啥？你们玩什么？玩这个不？象棋，你会玩吗？不会。玩跳棋吗？跳棋咋玩啊？自己跳吗？后来。不是，这个是跳棋，我给你找人去。啊，我知道了，我不跳。人在这儿，不是那个人。人。你起来吧。快玩吧，你俩玩去。俺俩不玩。玩这个，小蛇。这么低智商的，我不玩。嗯呐，我们玩高端的。我们俩玩哈士奇，给俺整一个。给俺哈士奇。那这是哈士奇吗？这是狼。整太吓人了，整个狼。我们要是玩真的。嗯，玩真的。哈士奇。你再给我们整哈士奇就会了。哈士奇捣乱不给你买。二哈。